那我应该是政大最后一届单二一的学生，进台大已经22岁，落后别人4年，那该怎么办才好呢？印象深刻的案子就是 ARRC 前瞻火箭。火箭计划一群阿伯带着一群年轻的学生去帮台湾去做出自己的火箭。其实这个时代很多杂志，你说真的活不下去吗？其实我觉得还有很多可以延寿的方法。终于才知道财富自然到，我是谢明智。您有在集资平台上买东西的经验吗？或者您有一个很棒的创意，但是没有足够的资金可以实现它？今天这一集我们就访问到全台规模最大的群众集资顾问公司贝壳放大的创办人林大涵。公司成立至今呢，他已经协助超过840件群众集资专案，累积集资的金额超过53亿，总共有241万人次参与，赞助人来自全球46个国家。林大涵今天要告诉我们，他如何从一个大学被退学2次和被公司开除的卤蛇，摇身一变成为登上富比士的成功年轻创业家，以及最让他印象深刻的2个集资故事。另外还有协助快停刊的科学人杂志华丽转身，转亏为盈的经营秘诀大公开。就是我爸妈都是老师，所以其实我从小就很喜欢读书，但是也很可惜的事情是我从小就不喜欢上学。那我应该是政大最后一届单二一的学生，那当然可以想见作为老师的爸妈一定是非常非常难过。之前以前在节目上看过说什么被裁员的上班族上班时间会全身穿着西装笔挺去公园喂鸽子，那那时候我还真的做了一段这件事情，就是上学时间到了，然后就是一样说我要去上学了，但其实只是在漫画店或网咖，那当然纸包不住火，退学这种事情怎么可能瞒得住。所以这件事情到了接下来重考进台大的时候，事情开始有点改变了。进台大已经22岁，然后你的同学是18岁，你落后别人4年，那该怎么办才好呢？所以在大一的时候就很快开始去做学校的活动，那有一个活动叫做台大艺术季，就从那边开始，然后拉赞助，然后也是因为去拉赞助拉得很顺利，然后还有也拉到了很关键的人，就是后来引领我进群众集资这个产业的无名小站的创办人小光，跟他当时的太太周怡曼。被政大退学后，林大涵转学考上台大，因为筹办台大艺术季意外引起无名小站创办人的注意，对方看见林大涵的潜质，邀请他以实习生的身份参与群众募资平台 Flying V 的创办阶段。创业当然比上课好玩多了，林大涵就此离教室也越来越远，下场就是再次被退学。但是林大涵也因此找到他人生的目标。2011年的4月的时候 ，Flying V 成立了。那我是 Flying V 里面最主要负责案件的人，案处的案件就等于是来提案的人，或者去开发提案的人，规划案件怎么做，在平台角色提供服务的人。那段时间其实觉得还蛮快乐的，你会看到很多很有想法的人。那现在你去打开那时候的群众集资的专案，都会觉得哦，这样也募得到钱啊，的人真的是不可思议。但是那就是当时的我们很努力的成果，从一个案子可能募到5-6万就很开心，破10万算是6位数字，算是大案子。破百万不可思议。即便林大涵没和 Flying V 走到最后，但他仍然非常感谢这一段经历，因为如果没有待过 Flying V， 他之后也不会成立贝壳放大。而他在成立贝壳放大之后，也带进几乎现在绝大部分群众集资专案中都会有的前测问卷模式，协助客户掌握先机，迎向新兴市场。为什么会跨到现在的贝壳放大？其实是因为当时看到一个趋势，你发现有很多有很好的想法的人，他们真的就是没有能力跟没有资源去把案件把故事说好。把故事说好可能包含了企划，包含了影片，包含了设计，甚至包含了更现实的上线之后的广告跟宣传。这些东西可能那些提案者就是没有钱才来做集资的。在最早刚创业的时候，其实我们带进了一个模式叫做前测。那前测也就是你现在几乎看到所有群众集资专案大部分都会发问卷这件事情。为什么它对于群众集资有帮助呢？那是因为群众集资本来就是要跟一群可能还不确定的人，请他们出钱支持你。可是你怎么知道他们是怎么样的人？你怎么知道他们喜欢什么？有没有办法不用真的上线之后才知道？那有没有办法透过更简单的方法去判断他喜不喜欢？这时候填问卷就是一个蛮简单的方式了。如果你对这东西不感兴趣，你就不会填。那但是填问卷又比起付钱来说，它的进入门槛低很多，所以你可以透过可能大家在填这些资料的时候，你每让一个人进来填的成本多寡，去判断这件事情能不能成功。我们透过群众集资，不再只是帮他卖钱，而取得了一批很棒的名单，
然后同时间这批很棒的名单里面，他们又会表达出很多他们的珍贵的意见，甚至给出很多很特别的指引跟资源。那在早期的时候把这个模式带进来，而且每个案子其实相对做得很彻底，那我觉得一定程度上它也是为什么我们早期服务的客户可能多数都能坚挺至今。印象深刻的案子绝对是有的，如果一定要讲一个的话，我到现在都还是会讲，就是 ARRC 前瞻火箭。就是火箭计划它不是集资金额最高的，因为它两次集资加起来金额可能 total 大概3000万台币左右，可是为什么它让我印象深刻，是因为它实现了群众集资，在我的想象里面群众集资里面最美好的一种样态。火箭是一个很浪漫的存在，一群阿伯带着一群年轻的学生，这又是一个很浪漫的状态，去帮台湾去做出自己的火箭，而且不断失败，这又是一个故事性很强的存在。而确实在他们的失败之后，群众集资去支持他的人，不是因为支持他们的愿景而已，还支持了他们一路挫折跟不断放不放弃的这些过程，然后让他们又有资源继续失败，直到他们失败到被企业主看见，愿意用契约的资源去挺他们的失败，然后再继续失败，然后再继续失败，直到政府看到这些失败的价值，甚至现在成立的国家太空中心是有当时的吴宗信教授，就是 ARRC 计划的主持人，然后变成了国家太空中心的主任。就我觉得这件事情它太美好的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们并不是看到它的成功的结果，而是相信它努力的过程。而透过群众集资，透过企业主包含了企业主的股东，然后包含了政府的参与，它其实等于是把一些真的很需要大量资源去克服的、去突破的计划分摊给了许多人，而且过程中每个人都还充满荣耀。经营群众集资平台十多年，遇见的客户种类不胜枚举，其中也包括公益类型团体。但不是所有人都能够接受和理解公益募款集资需要被平台抽成8%到10%的费用。林大涵就举了一个让他很难忘的专案，也因为这个专案让他为公益募款集资找到一个更为人所能接受的方式来进行。那个案子叫做宝岛义工团，也是一群很棒的人，然后到处去帮无家可归的人盖预组的模板屋，所以因为模组化的它变得很快，可能甚至是两三周就可以盖出一个很棒的组合屋。当时那个组织它其实原本是有一个大的金主持续在支持，可是因为一些因素那个金主就没有继续支持了，然后他们盘算一下，可能剩余的资金只够再运作1到2年，所以就因为朋友的关系介绍，我们就认识了。然后专案上线的第一天，就有一个很重要的大咖帮忙分享，是吴念真导演。吴念真导演看到之后觉得很动人，也帮忙分享。然后那一天就募到了将近1000万台币，真正是非常非常快的速度。只是在那个案子上线没多久之后，吴念真导演的分享下面出现了一句留言，那留言是这样讲的。他说我是宝岛义工团的义工，请大家不要透过这个连结捐款，因为会被抽很多，而且商人会在里面赚很多钱，请大家不要让自己的爱心被商人骗走了。我相信当时那位义工他的想法并不是没有道理的，他一直以来都在支持这个组织，他也知道这个组织其实本来就有自己的捐款管道，而且可能只需要付 2% 或 3% 的金流成本。那今天为什么因为有别人帮忙宣传了他的故事，他的付出和他跟许多义工的付出就变成了被消费的题目，而让这个所谓的商业的服务公司可以赚取利润呢？经过很多年之后我才理解他当时想的并不是没有道理。对，慢慢去思考一个东西叫做正反合，正反合就是你思辨跟讨论的时候会有正方论点，会有反方论点，可是会有一个合，就绝大多数都会有那个合存在。那个合不变的应该就是我们都会认同专业服务有其价值，我们都会希望大家的捐款可以最大限度的运用在这个计划之上。所以后来我们在今年的时候就开始推一个试行的方案，就那有没有可能我们提供服务本身是不要收平台费用的呢？当然也不能完全不收钱，不然我们也没饭吃，但可以转成是由赞助者自己决定要不要额外给小费给平台，让平台有资源可以去营运。所以做这样的起心动念跟刚刚讲正反合的思考之后，我们反而发现它一切变得更容易了。林大涵的逐梦人生并没有终止在集资平台。2022年发行超过20年的《科学人》杂志面临停刊危机。2023年，林大涵与《科学人》的忠实读者大江生一董事长林永祥共同成立了台湾科学人股份有限公司，接手经营，并且透过群众集资拓展长期订阅读者，让一度陷入停刊危机的《科学人》杂志获得奇迹般的转机。
其实可以回到很单纯的事情，就是我们看到一个要倒掉的很好的媒体，然后作为群众集资经营跟推动者的我们就会有点兴奋。像这样听起来讲好像有点过分，但就是他品牌很好，他要倒了，那这时候很想要这个品牌活下去的人，不就很想要透过群众集资去支持吗？我们马上就感觉机不可失，那就要主动联络王荣恩先生，因为本来就认识。那王荣恩先生也非常开放的，觉得说这件事情可以尝试。可能他们想要的并不是一个暂时的救济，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要做这件事情的话，他希望他是可以继续做下去的，而不是只是又募了一笔钱，然后等到他烧完。当时就脑冲的答应了。可能现在讲脑冲，可能后面有一些背景因素。就像刚刚您提的，就是现在这个时代里面还会订纸媒的人，他是怎么样的人呢？我觉得他是一群很浪漫，然后口袋应该有点闲钱，不然你应该会节省这些不必要的支出。然后对于科学、对于先进的事情、对于教育有一定程度的向往。那这些人我有一定程度的信心，觉得他跟群众集资的深度爱好者的轮廓是很吻合的。所以当时想说，那如果我今天承接了科学人这件事情，又透过科学人的停刊重新启动这个方式，那我这样可以接触到非常多会未来会很爱群众集资的人也。所以光是那时候先想到这一层，就觉得就算真的接下来接手科学人杂志还是亏钱，那应该还是值得的。等在接手之初，其实我们第一个讨论的事情就是科学人到底是什么人。然后后来我们把它分成三种，科学人应该是第一个是向往科学的人，这意味着所有人，其实没有人不向往科学。可是你要让向往科学的人感受到他跟科学人有交互之后会变成更接近科学一点，这代表很多的软性内容，包含课程也好，活动也好，应当是你可以多举办的。第二种科学人是研究科学的人，当然就是学者、科学家等等。那你要让他们知道也感受到科学人对他们是有用的，哪些地方有用，从最务实的，你的报道被科学人看出了，有助于你的研究经费的募集，哦，这就是一个很积极的效果啊。而最后一件事情是运用科学的人，把运用科学的人定义在用科学赚钱的人， which means 很多企业主用科学赚钱的人，他们怎么赚钱呢？管理也是一种科学，尖端科技当然是一种科学，跟什么样的科学家合作开发了什么东西当然是一种科学。所以我们能不能够成为一个对于运用科学的企业主提供有效的资源、支援跟顾问服务的人呢？那这三个东西叠加在一起，是现在科学人有逐渐从比较辛苦的阶段往好转的主要原因。其实这个时代很多杂志，你说真的活不下去吗？其实我觉得还有很多可以延寿的方法，但延寿的方法的关键在于你的收入是不是稳定。的确科学人的订户越来越少，我相信几乎所有媒体的订户应该都越来越少，可是订户少不代表你的赚钱会变少，如果你订户少但你让每个人付的钱变多，那也是一种延寿的方法。那如果今天订户变少是因为他忘记付款了，他没有续订了，那有没有可能让整个商业模式转换成他忘记了他就一直给你钱？就像我们订很多服务也常常发现啊，我没退订，对，那这是不是也是一种得到收益的方法？透过林大涵最擅长的网络行销和会员经营模式，科学人杂志订户数量和零售量大幅成长，在各大书店热销排行榜多次攻下冠军宝座。手机版的科学人 App 也曾跃升为 App Store 书籍类下载量的第一名，华丽翻身。看完今天的内容，您有什么感想吗？欢迎您在底下留言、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周日才知道，财富自然到。感谢您的收看，再会。